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龙的明明，很高兴给大家拍个视频。现在已经是晚上差不多11点喽。今天有个用户反映，他说他的机器不是他的机器，他的空调，他说偶尔会嘎哒嘎哒响，然后呢会影响到他。他说当时正在做梦，梦境快要捞到黄金了，忽然之间咔的一声被空调吵醒了。他说就这空调破坏了我的好梦，然后让我去看一下。这是笑话，其实是没这个回事，但是真的是很吵就是了。我去的时候，刚开始还不会，后面他时不时会咯哒一声，咯哒一声。什么问题呢？我说有些问题是修不了，有些问题修得了。那我就去看了一下，拆开机的时候，发现是那个蒸发器那边，不是，是冷凝器，外界的冷凝器那边抖动了。这台空调是海尔的，它抖动了，等于说它当排管的，以前的时候，抖动，然后碰到那个铁壳子，所以才会响，导致时不时会惊醒用户，也会让用户被底下人投诉，所以说我替他解决了一个难题。好，让我们去现场看一看吧。我把最真的祝福全都送给你，祝你的人生从此晴空万里。经过多少的磨难，淋过孤独的雨，擦去脸上的泪痕再继续。OK， 在这边垫上，这边有，它底下我怕等下震到那个。脚在那个去风扇那边去，这样就不会响。这样。没事，我就是那边碰到。不是，它这边震动，它脱离了，正常是不会久了松动。估计这边海绵的还是没了。海绵本来有海绵的了。对啊，老化了，等于说它没软了。这边以前是一个海淀的。现在等一下这个震动。它这种像德国人制造的，有的都用30年、40年还在用。是。那我们也用了15年了，也可以的，真的很好，智能也还可以，是，所以就暂时不会想换。然后确实不好用，我又不看。那是。刚才很响的，有异响，被人投诉，现在你看钉了块布就行了，看到，钉了块布。就这个散热，这冷凝器板震动导致的。海尔的质量还是信得过的，挺好的。看一下，所以说认真观察很重要。